好，欢迎来到插座学院，欢迎来到我的管理训练营。我们今天是第二模块，如何制定工作计划的第三课，资源应该交给一线员工使用。前两课我们的主题是什么呢？第一个主题是工作计划的关键是配置资源。第二课，资源主要来自于上级。第三课，资源应该交给一线员工使用。所以你看，我们弄了半天，最终都是回到了怎么让员工更好的工作上。那这一节课我们讲到的这个关键问题，想要解决的关键问题，这个逻辑是这样的：如何让下属发挥更大的作用？如何让你的下属知道自己做决定？如何让你的下属有自己的空间？我们再把整个第二模块再回顾一下哈，同学们，现在看看你能记住多少，把你的讲义也合上，你就放空你自己，然后去想，和我一起。我们讲工作计划的关键是配置资源，这个大家肯定都理解，对吧？然后我们还讲到了一个点，工作计划是否合格的关键是什么？有一条金线，工作计划是否合格的关键，同学们还有印象吗？要在评论区和我互动一下，我检查一下哈，工作计划是否合格的关键。让每个员工都相信他可以完成，对不对？工作计划要配置资源，那工作计划来自于，资源来自于上级，我们要从上级手里要资源。跟上级要资源的时候，我们特意强调了能力和信任，谁更重要？信任更重要。信任决定了资源分配，能力不一定决定资源分配。所以你要关注上级的信任，关注信任就要了解上级的真实处境，不要一厢情愿地发挥自己的特长，忘了上级的真实处境。 OK， 上级的真实处境里边最最重要的就是上级到底要什么，上级最重要的目标是什么，这个意思。然后你跟上级要形成相互期待，你看多好啊。那这节课呢，我们就讲了你拿到资源了，然后我们讲到管理的价值是什么呢？管理是通过他人完成工作，你拿到资源之后，你要赶快把资源分配出去，你千万别把资源放在你自己这儿，你要把资源分配出去。所以资源分配出去之后，用我们自己的这个下属用到了资源，他们完成目标会更容易，他们完成目标更容易，我们管理的作用就发挥了。所以我们这节课就思考怎么让下属发挥更大作用，咱们自己少干一点，咱们自己把更多的时间花在想事儿上。所以同学们哈，咱们自己把更多的时间花在想事儿上，我们的员工早期花在干事上，干了三年自己的岗位已经非常熟练了，就不用再干事了。所以回到这儿，咱们一起再重新思考一下，很多员工长期没进步，是不是三年时间一直在做不一样的事儿？其实他自己也没有积累下什么真本事，他的岗位内容总是变来变去的，这个就会影响他的成长，他会离职。我们每个公司其实都有这样的岗位，因为公司的发展也要随着市场的变化而变化，所以最好的公司是一下子就想清楚了。那这样的创始人通常他有很大的这个背景，就是他的这个经验背景，他能想明白事儿，然后让员工去干，这个意思。我们今天这堂课之前稍微做一下铺垫，让大家把系统的这个工作计划这件事再穿一下。好，我们看一下这节课我们要讲三个知识点。第一个知识点，我们要非常清楚的知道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这句话的关键就是公司的资源配比要更多的往客户身上去配，更多的往成果上去配。所以大家知道吗，如果一个公司销售人员特别多，服务人员特别少，交付管理做得特别少，这个公司一定会出问题。这个公司基本上是只认钱，收了钱之后就不管事儿的，一定会出问题。早期的创业团队一定要在这个过程中平衡，动态平衡，不断的上升，最终达到一个什么呢？我的交付质量是非常高的，然后我的销售能力也是非常强的，这是一个好的。所以我们要清楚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我们要花更多的资源在客户的推广上，在客户的获取上，也要花更多的资源在客户的维护上，服务上。所以要清楚客户和成果来自一线。第二个重点，让下属拥有确定的资源。
下属是没有决策能力的，下属的决策能力强弱主要取决于你给他什么空间。所以大家知道吗？为什么很多人讲授权？讲授权，你现在就可以写下来，授权的关键是，授权的关键是授资源。授权的关键是授资源，就是什么事儿你可以自己决定，你可以用什么。然后授权的本质是授责，授责的目的就是说，你不是把权利给他了，你是把责任给他了。授权的关键是授资源，本质是授责，对，关键是授资源，就是你得给他资源，你别说你怎么干都行，这不行啊！你跟员工讲授权绝对不是甩手掌柜，是你很清楚的知道他能用什么，他可以放手去用什么。我们举一个最简单的授权吧，就是报销审批。同学们肯定都知道，报销审批可能有一些公司会给管理层一些审批权限，比如说20万以下你随便批我不管了，20万以下随便批我不管了，这个本质上就是授资源啊，就这个关键就是授资源，就是这20万的预算你可以花掉，你最高的预算是20万，这就是你的资源，你能用到的财务资源。第三个我们要讲到的是让下属工作更简单，让下属工作更简单，这节课我们会讲一下。让下属工作更简单，其中包括很多很多内容，今天我们会讲一到两个视角，然后呢，在第三个模块怎么追进展的时候，我们还会讲这个啊。咱们先讲这三个点。来，我们先看第一个点，第一个点呢是陈春花老师的《管理的常识》这本书上的一段原话啊，我们直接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可以一起再看一下，不管你是否看到了。有一次我到分公司做市场调研啊，到分公司市场做调研，当时呢公司的总部派出区域总监，区域总监比如说华东区域、华北区域、华中区域，区域总监陪我到分公司，这个分公司可能是江苏分公司、浙江分公司，区域总监的级别要高于分公司。我们到分公司之前呢，分公司总经理在电话中征求可否在我们到的时候与一位当地最重要的客户见面。大家看看，这个其实就是要资源吧，算不算？这个就是要资源。这个客户已经开发了10个月，可是无法谈下来啊，可是无法谈下来，我们需要资源，所以领导，您和区域总监可以陪着我们一起去见见这个客户吗？这个客户特别重要。那我们到达之后呢，陈老师就讲了这么一段话，他说呀，第一时间就和这个客户见面了，客户提出的要求，客户提出的要求算不算资源呢？也算，客户也需要资源。区域总监当场就答应了，结果10个月的客户开发不到1个小时就给解决了。分公司做了10个月的开发，客户总监1个小时就解决了。当时呢，分公司的员工都在庆贺，认为啊，这个区域总监真厉害，我自己却很伤心。回到总部，我建议取消区域总监这个层级。所以，同学们看到这儿哈，我就突然想到了阿里巴巴早期有这么一句话。阿里巴巴早期有这么一句什么话呢？就是铁军，阿里巴巴的铁军有这样一句话，叫不要期待神秘力量。大家把这句话写下来，不要期待神秘力量。很多时候销售干不下来，客户打不下来，市场开发不出来，总是在那儿幻想神秘力量，总是以为有一些别人不知道的东西，总是哎，就是好像你做不到别人能做到的东西，不要期待神秘力量。对，没有神秘力量，全都能够倒推出来需要什么资源，关键是你想不想做，没有分析不出来的事儿啊，没有分析不出来的事儿，也没有今天有明天没有的事儿，都是有规律的，管理就是找到这个杠杆，找到这个规律啊。所以陈老师说取消区域总监这个层级，为什么呢？因为区域总监没有起到管理的作用。大家看看啊，区域总监没有起到管理的作用，反而因为设置了这个基层，这个层级，资源就留在这儿了。分公司经理没有资源满足顾客需要，导致一个顾客在10个月后仍然无法和公司开展业务。所以，撤掉这个层级是因为你这个层级在公司没有起到管理的作用。那我们学了现在的课程，大家想想，管理是什么呢？管理是不是跟上级争取资源，向下属提供服务啊？
这是不是管理者非常重要的作用？除了定目标之外，跟上级争取资源，向下属提供服务。但是很多人其实做不到这一点，对吧？很多人是从下属那儿争取资源，为上级做服务，完全反了啊！就是把上级哄得很开心啊。所以管理的作用到底是什么呢？咱们现在来看一段哈，管理的定义里边的一段话，这段话稍微有点文，但是我们现在读一下，大家再看看。管理是什么呢？有效的获取、部署、应用、控制所有可用的资源，来实现成果。有效的获取、部署、应用、控制所有可用的资源来实现成果。那讲完今天的课程之后啊，我们学完整个第二模块，学完工作计划这个事儿之后，回到公司内部，大家能不能形成一个思维方式，就是一谈到目标，马上两眼冒光，我们有哪些资源可以用，我们有哪些资源还在浪费，我们有哪些资源还没用好，对不对？一谈到目标，首先想到的目标能不能完成，不是，而是想到有哪些资源还没用呢，这个意思。所以管理工作其实是围绕着资源展开的，你有资源能力，你就有管理能力。有效的部署、获取、应用、控制所有可用的资源。咱们现在来看一下哈，管理的作用。第一个作用，明确目标，团队和个人的核心目标，有时间要素，这是管理的作用。第二个作用，制定计划，根据目标配置资源。第三个作用，监督执行，确保执行的过程中资源被有效利用了。监督的是态度吗？不对，监督的是执行过程中资源使用的效率。真正的监督工作进展，追进展，执行力的关键是资源的使用效率有保证，不是员工一天都热火朝天的，那个没用。热火朝天也不一定代表你的工作就有效，真正要追的是什么呢？是资源被有效利用了。比如说一个客户打了多少电话，真正沟通了吗？问了关键问题吗？有的员工说客户打电话了，关键问题问了吗？关键问题都没问，这就是资源被浪费了，这个客户你就没挖出来吗？第四点，优化流程。优化流程的目的是什么呢？优化流程的目的是同样的目标消耗的资源越来越少。我现在问问大家，第四点能否理解？就是一个工作持续迭代，然后我保证打100万的销售额，所消耗的时间也好，成本也好，越来越低，能不能理解？这是管理的作用。所以咱们讲到现在为止，大家现在看我们的课程讲到不到 40%， 现在你看看你对管理是不是已经有了一些非常关键的底层的逻辑了。确定目标，制定计划，监督执行的关键是确保资源被有效使用了。资源被有效使用了包括什么呢？包括到底用没用，用的怎么样。很多时候资源根本就没用。第四个，优化流程，同样的目标消耗的资源越来越少，你就能承担更大的目标了，哎，这个意思。所以这是管理的作用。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管理的作用，我随便来举一个例子，同学们看一下，这个例子举的不一定很详细，但是我们可以做一个参考哈。假设我们是一个用户增长组，用户增长组员工 ABC， 员工 ABC 经营目标净增100万粉丝，抖音粉丝净增80万公众号粉丝，经营目标都很清楚。员工 ABC 需要的关键资源是什么呢？5条爆款选题，20个大号转载，你看哈，这20个大号里边都有清晰的描述，100万粉丝，20万粉丝都有清晰的描述。10篇爆款选题，20个100万大号各转载3次，线下增粉投放30万元，线上收购20万粉丝账号，这些都是关键资源。这就是目标跟资源，这是管理的作用啊。那资源管理管什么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刚刚我们讲到了获取、部署、应用、控制一切可用的资源达成目标。获取是什么呢？获取通常是向上管理，这个上包括上级也包括市场，向上管理。所以公司最大的老板通常负责融资，向市场要资源，向机会要资源。部署资源什么呢？中层把上级拿到的资源部署下去，
分配下去，配置下去，然后呢，应用资源，推动进展，控制，取得成果。控制资源什么意思呢？控制资源的关键就是别浪费了，别用多了，或者有资源没用，这都叫控制。我们都知道一件事哈，可能有同学还不太知道，我们讲一下。有一些公司啊，到年底喜欢突击花预算，大家知道这个现象吗？喜欢突击花预算，有没有同学知道这么一个现象？国有企业、大型企业，对不对？突击花预算，你现在知道突击花预算是在干嘛吗？同学们，从管理的角度，突击花预算是在干什么？大家一起来简单说一下啊，突击花预算的关键是什么？对，资源没有发挥作用，没用了嘛，对吧？公司给你拨了这个资源，你没用了，然后你明年可能就申请不到了，就这个意思。突击花预算的关键是为了消耗资源，把资源使用完，因为一旦证明资源没用完，就说明你今年没干事儿。所以大公司你看哈，很多人根本不知道为什么要突击花预算，他就知道要把预算花完了。但本质上大公司是因为管理比较规范，它有很明确的资源和目标的配比。大公司喜欢做商业计划，这个大家都知道吧，喜欢做预算。你会发现创业公司几乎不做预算啊，创业公司几乎不做预算，尤其是初创型企业，因为他不知道怎么做，他的目标是不稳定的，对吧？但是大公司是能做预算的，每年增长 20%， 每年增长 10%， 他是能做预算的，他是能够根据目标配资源的。 OK， 咱们现在把资源管理这件事儿哈，再理清楚一点，就是管理资源需要四个步骤：获取、部署、应用、控制。好，现在呢，咱们做第一个知识点的讲解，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啊，刚刚咱们是做了一个小热身。那我再讲一下什么叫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我来讲一下东来顺火锅，之前我们讲过这个案例啊。东来顺火锅呢，我不知道这个同学里面有没有东来顺火锅的亲戚啊，或者有东来顺火锅这家客户。我只是讲一下我的感受，我们在去东来顺火锅吃饭的时候，我们发现东来顺火锅的这个门店的服务员从来不推荐菜，吃了一个晚上不推荐酒，我点什么他给我上什么，我不点他就不管我。那我就说嘛，关键什么呢？关键是你的一线员工要创造成果，因为区域经理是不看门店的，对吧？公司副总裁也不在门店顾客打招呼啊，公司副总裁也不炒菜啊，所以真正的成果来自于炒菜的，真正的成果来自于接待的服务人员点菜的，真正的成果来自于迎宾的，这叫真正的成果啊。我再讲一个案例哈，跟东来顺火锅相似的案例，另外一家火锅店，同学们知道是哪家吧？我看看能不能第一时间知道是哪家火锅店。东来顺国企是吧？海底捞。我来讲一个海底捞的小例子，同学们认真听哈，你看看这个例子有多鸡贼。那我们公司在北京这个世贸天街，世贸天街旁边有海底捞的一家智慧餐厅。它在地下一层，智慧餐厅在地下一层，就在世贸天街旁边地下一层。我说关键词了哈，地下一层。地下一层呢，那我们走进那个海底捞门店就要走一个扶梯下去，地下一层通常不坐直梯下去，坐扶梯。哎，这个扶梯一眼就能看到楼下海底捞，在左手边，右手边是烤鱼，还有几家什么其他的餐厅，反正好几家餐厅，左手边是海底捞智慧餐厅。我要坐扶梯下去，那个扶梯大概呢要坐个十秒钟，然后这个事儿就来了。我刚站上电梯，扶梯下面左手边就有一个漂亮的小女生在那打招呼：“先生，是不是来海底捞吃饭？是来海底捞用餐吗？先生您好。”就很兴奋，很开心，很热情。我在那儿我就说：“我说不是呀，我说我不是来海底捞吃饭的呀。”然后这位服务员说：“我看您就像来海底捞吃饭的，您是来海底捞吃饭的吧？”我说：“你怎么知道我是来海底捞吃饭的？”他说：“我一看你就像。”大家知道吗？每一天有多少人从那个扶梯下来？你能想象得到吗？
那个商场每天有多少人从扶梯下来？从扶梯下来，假设有十个人，假设有十个人，旁边还有三家餐厅。这一个女生是不是给所有人做了广告？同学们想一想，是不是给所有人做了广告？不管去不去海底捞，都知道这儿有个海底捞，而且都被海底捞的这个影响到了。那一个女生一天的工资能有多少？同学们说一下，一个女生一天的工资有多少？一共就三个饭点吧，从里边调班调出来一个人就行了嘛。里边饭店里边比较热，出来就打打招呼嘛，对吧？200，大家想想，一个商城啊，下到第一层的那个扶梯有多少人？能不能打回来呀？同学们说值不值？首先，它不只是这个直接带来的顾客收益，它还能带来大量的永生不忘的印象啊，对不对？你像我这种直男哪见过漂亮女生？一个漂亮女生在那打招呼，当时就心里特别紧张，脸都红了，是吧？你看我就一辈子都忘不了，然后我逢课程我就讲。所以啊，这就是客户和成果来自一线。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大家现在能有感觉了吗？什么叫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就是这样的啊。你的员工在干嘛？你的员工关不关心销售额？所以我们说，基层管理者、基层团队就要关注产品服务的品质和交付成本，菜做的好不好吃，上菜快不快，短期的销售额和利润，翻台率高不高，就这个意思。一线员工什么都不要管。那同学们再说一下，打仗时期士兵主要干嘛？打仗时期士兵主要干什么？一线的士兵干嘛？一线的士兵是观察地形啊，还是分析敌情啊，还是干嘛？就是杀敌嘛，对不对？没有别的，就是所以说叫成果来自一线。大家这回知道了吗？如果你的员工每天十个小时或者八个小时，他有四个小时是在思考的，你知道你的公司是多大的浪费吗？真正好的公司是让员工所有的时间都用来产生业绩，这就叫一线产生成果。所有的时间都用来产生业绩，源源不断的去美甲，源源不断的去美睫，就这个意思。不要让他在那想事儿。然后他美甲美睫，他带来的业绩好之后，让他做店长，这就是最好的公司。让他上班的时候玩命工作，下了班之后有钱去消费，我就不信你这个团队做不好。怕的是什么呢？怕的是上班的时候挣不来钱，下班的时候没有钱花，这样的公司怎么办？对不对？上班的时间没有业绩，下班的时间没有钱花，这不就完了吗？他肯定就想去别的公司了吧。所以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咱们就要把什么放在一线啊？把资源放在一线。这回大家能理解这个本质逻辑了吗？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所以我们要把资源放在一线，我们要把我们的员工大量的时间用来消耗资源，使用资源，就这个意思。所以我们今天回去之后留一个作业哈，同学们都可以和你的团队明天就讨论一下，咱们到底在哪儿创造成果，咱们哪些工作是根本不创造成果的？你现在先思考这个问题，然后我保证你在第四个模块的时候你会感受特别深。你先思考一下，你的团队到底从哪儿创造成果，通过什么方式创造成果？你的团队是通过面试创造成果，还是通过招聘合格的销售创造成果，还是通过培训销售创造成果，还是通过研发一门课程创造成果啊？这个意思。好，现在呢，我们看第二个知识点。刚刚讲到了一个海底捞的案例，一个东来顺火锅的案例。现在呢，我们来讲第二个知识点，让下属拥有确定的资源。你的下属随时都有可用的资源，他打起仗来就特别来劲。讲到这儿呢，我们要看一个案例。这个案例呢，是历史剧《毛泽东》的一个片段。他讲的是当年啊，红军在这个反抗国民党的围剿的时候啊，有这么一段历史史实，就是李德是当年的军事顾问啊，王明李德嘛，博古王明李德军事顾问。这个军事顾问呢不太懂打仗，
不太懂中国的国情。然后聂荣臻呢当时就抗议他说，连一挺机枪的位置都要标在地图上啊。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当年的那个片段啊，同学们一起来看一个小片段。深有体会，他连一个军事哨、一挺机枪在什么位置上都标在地图上，不准人动。可他那个地图呢又不准确，到了实地一看根本没这个地方。你们说这仗该怎么打？有什么本钱打什么仗，没本事打什么洋仗啊。大家看一下啊，这个过程其实就是典型的一个管理者把资源用在自己手里了，他的下属在前线是没有权限的，他的士兵在前线是不能动的，不敢动的。敌人来了开不开枪，哎呀，总指挥还没下命令呢，开不开枪不知道，就这种情况啊。所以这个是我们经常出现的问题，比如说遇到客户了，这个事儿能定吗？回去我请示一下啊，到处都是这样的情况。所以这就是授权授的不够，资源没给到位，资源没讲清楚，对，没有有效分配他要使用什么资源啊。连一挺机枪在什么位置都要标注出来，然后那个地图又不准。为什么地图不准呢？因为打仗现实情况经常发生变化。所以大家知道吗，我们在跟同事培训的时候也经常会讲一件事儿，培训的方法在实际客户那儿可能不会有特别大的用处，有的时候你需要随机应变啊。我跟我的团队负责人有一次我就专门聊过两句话，在这儿再和大家说一下，专门聊过两句话。第一句话是什么呢？第一句话是这样的，将在外军令有所不受，所以希望同学们再听一下哈，将在外军令有所不受，大家看看这个有没有印象，将在外军令有所不受，你可以在评论区写下来。第二句话，当面一套背后一套，这是我对我团队的要求，将在外军令有所不受，当面一套背后一套。什么叫当面一套背后一套呢？就是你只需要告诉我你怎么，你只需要告诉我目标能不能完成，怎么完成你可以自己临时做决定，你不要完全听我的。因为你在外面打仗有很多事儿你比我更清楚，所以你也要给我压力，你也要给我一些善意的谎言，这个我接受。比如说我希望这么做，你说好的川总没问题，我们一定这么干。过程中你可以跟团队讲，川总不太懂啊，咱们不能让他操心，咱们把事儿干成了就行了，川总真正关心的是这个事儿，就这个意思。所以大家在管理的时候不要把事儿抓得太死啊，我们真正希望的是大家知道管理是成本，管理是成本，你管的越多你就要讲的越多，讲的越多团队越变形，就这个意思。那我们再讲一个正面案例，这个就是我已经讲过800遍的一个案例了，就是星巴克服务员。我是16年在深圳的星巴克喝咖啡，一边喝咖啡一边打电话，打着打着就把咖啡拿错了，拿错了之后我就跟服务员讲，我说哎呀真不好意思，这个咖啡我拿错了，我再重新买一杯啊，这杯算我的。服务员看到我之后笑了笑，然后顺手把这个咖啡就倒掉了。他倒掉了之后，我当时心里那个暖啊，我说这个服务员怎么这么有素质啊，这个星巴克这个品牌真是不一样，星巴克这个品牌真的是服务意识太好了。我现在再跟大家说一下，大家写下来，再写下来哈，服务意识服务态度都是虚的，服务意识服务态度都是虚的。就这两个东西其实是既学不会也没法规范化的，也没法按照标准去管理的，服务意识和服务态度啊，这是很难的。你可以招聘那种性格天生开朗的人，但是你很难去培养这样的东西。比如说你规范服务意识扯淡，我就发了一条朋友圈，我说你看人家星巴克现在干得这么好，一定是因为人家的服务意识，你看人家这服务员这素质。就有同学留言嘛，说何老师，星巴克的服务员一天可以倒掉好多杯咖啡，他不需要赔偿的。我当时就恍然大悟，如果那个咖啡是我的，
我要花钱了还可以，如果我不花钱算他的，你看他还跟我有服务意识吗？他肯定马上就会说，先生，刚刚我已经叫过了，您拿错了，对不对？我已经叫过了，您拿错了吧？那其实这个按理说，那这个我是不管的，或者说你应该是怎么怎么样的，他就会至少跟你掰扯一下，或者他说好了好了，今天算我的，算我今天这个怎么怎么样，对吧？算我今天不走运，他就会这样。所以服务的关键是背后你给了员工什么权限，给了员工什么空间，给了员工什么资源，明白了吧？不是你怎么怎么样了。就像我们说，员工进来进店第一件事要倒一杯水，我来问这件事哈。员工进店的第一件事倒杯水，同学们说一下，有没有可能会有一些老板会因为担心纸杯的成本，控制一天只能倒多少杯水？我问一下，有没有可能担心纸杯的成本，一天可能只倒多少，对吧？会吧，包括餐巾纸的纸巾，对不对？这都会有的，这些都是属于这样的。所以你要把大数算清楚，把大数算清楚，记住这个哈，把大数算清楚啊。那还有一家公司叫名创优品，名创优品大家知道这家公司吗？它有一些争议啊，但整体上还是值得学习的。名创优品，名创优品早期特别重要的一个获客手段是什么呢？扫码就送一个口袋，扫码就送一个口袋，扫码关注送个口袋，扫码关注送个口袋，正常买三毛钱、五毛钱、一块钱，扫码关注送个口袋，这个口袋你就可以拎走了。这个口袋，对不对？就是关键，就是资源啊，就是他们给门店获客的资源，就这个意思。所以大家要算大数，管理的关键是管下线，不是把所有的事情都管到极致。管理是管下线，管理是管清楚，至少可以赚多少，最多可以花掉多少成本，这是管理。管理不是所有的事情都要计较啊，所以你在投入资源的时候，千万别因为担心某些问题，把整个资源的空间给管没了。这种情况多吧？因为担心某些问题，把整个资源的情况都管没了。我再举一个例子，你因为担心一个员工不好，所有的员工都要打卡，这也是有可能的。因为担心一个员工出问题，这个岗位可能招人就特别慢啊，这种情况是特别多的。所以管理要管下线，管理要管确定性，管理不是什么都要管好啊，管理不追求一盆清水哈、啊，不追求一盆清水。华为讲的很清楚，华为讲的是让听得见炮火的人做决策。华为还讲一件事儿，讲灰度。华为还讲方向大致正确就可以干了，边干边调整。华为还讲灰度啊，就是差不多就行了，不要所有的事情都要弄清楚，不要所有的原则都弄清楚，不要特别讲道德模范。道德模范是很难标准化的，但是业绩模范是可以标准化的。讲到这儿呢，我就再多讲一点，价值观要设底线，设红线。下线和底线不一样哈，下线和底线不一样啊。价值观管的是下线，很多公司把价值观管反了，业绩应该追求上线，价值观应该追求下线底线啊。这块同学们能理解吗？价值观要设底线，业绩要设上线，上线就是激发上线，不断的挑战更高的目标。但是一个公司不能不断的挑战更高的价值观，不矛盾，不矛盾。谋定而后动，谋定谋的就是关键问题，谋的不是所有的细节啊，谋的是关键问题。所以我们讲资源，讲工作计划的时候，其中有一个重点叫什么呢？一个重点叫保证措施。保证措施是关键资源给到位。我们讲工作计划的时候还有很多具体的行动计划，那个是不用讲的，那个你是可以自己去发挥的，但是关键资源要给到位。举个例子吧，你现在招聘一个员工，这个岗位要求博士生毕业，月薪2000，你这就是关键资源没给到位啊，你怎么招也招不来，对不对？博士生毕业，月薪2000，你这就是保证措施出了问题，你做再多的招聘工作都没用
啊，谋定而后动。同学们其实越来越好了，越来越融会贯通了。大家知道吗？你开始明白很多工作，很多管理工作是这样穿起来的啊。那接下来我们再讲一个关键的细节哈，一线员工需要哪些资源呢？这块是关键了啊。我结合我的管理经验以及对一些公司的观察和沟通，给大家这六项建议。同学们，今天回去之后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是在你的团队做资源盘点，做资源盘点，培训资源、工具资源、数据资源、预算资源、决策资源、其他资源。现在是关键了哈，这一块按照这六项，同学们可以归纳资源吗？有没有信心在接下来管理过程中看看你的团队还有哪些资源根本没用呢？就你的团队还有哪些资源根本没用呢？我问问大家一个问题哈，续费算不算资源？续签算不算资源？转介绍算不算资源？续费、续签、转介绍都算吧。哎，我们经常在打业绩打得最狠的时候就容易忘掉还有很多资源没用呢。所以其实你真正要完成一个目标的时候，是把你手里的资源先盘一遍，盘完之后你发现 60% 的目标已经有数了。大家一定要找到这个感觉哈，定完一个目标之后，眼前的资源就能完成 60% 了，剩下的再争取一些资源，基本上这个事儿就成了。我们要做到这样的一个状态啊，有没有信心啊？学完管理课，定完一个目标，手里 60% 的资源已经基本上能搞定了，剩下的再把40% 的资源搞一下。咱们再举例子哈，都有哪些资源？我们来说一下培训资源。这一块是讲到专业问题了，我只能给大家一些启发啊，不能保证面面俱到，所以同学们可以当成一个框架，因为每个公司需要的培训资源不一样。比如说餐厅它需要的培训资源就不一样，美甲需要的不一样，大多数公司需要的培训资源是这么几类。看一下团队管理类培训，基本上干部培训是所有公司培训的重头戏。据我了解，管理类培训占公司整个培训的资源需要占到 50% 到 70%， 50% 到 70%、啊、基本上是在 70% 以内的，是这样的一个规模。市场营销类培训也很重要，市场营销类培训特别有意思，是每年都要花的，因为市场营销是每年都要做的，然后营销方法是每年都更新的。大家就会发现市场营销培训是特别容易做决定的，因为它是能带来钱的。管理培训其实有的时候不是，它是一个长线的工作。第三个是基础技能培训，比如说美睫美甲，这都叫基础技能或者叫专业技能培训。第四个叫企业文化类培训，企业文化类培训啊。我现在问大家一个问题哈，晚上做复盘会盘点今天的工作得失属于哪种类型的资源？每天晚上做复盘会盘点今天的工作得失，盘点今天的目标差距，盘点今天的客户经验，属于哪个？是管理类培训还是技能类培训？属于技能类培训，属于技能类培训哈，基础技能或者叫专业技能都可以，它属于技能类培训，它不属于管理类培训。每天晚上做复盘会，真正重要的是让你的员工都清楚这个活今天干的怎么样，明天应该怎么干更好，好人是怎么干的，对不对？这个意思能理解了吧？复盘会就三件事儿：今天关键目标的差距怎么样，明天怎么做能够弥补差距，好人是怎么干的啊。好，培训资源我就讲到这儿哈，大家可以看看你自己应用了多少培训资源，包括内部培训资源。第二个是工具资源，工具有几类工具？客户管理类工具，客户管理类工具现在都是线上业务，现在都是线上业务。我们现在其实就受这个的影响，然后我们就有一定的优势和一部分培训公司相比，比如我们有自己的 APP， 当然体验还没有那么好哈，还在逐渐的提升体验。对了，说一下哈，今天晚上 APP 更新了新版本，大家可以去装一下，没装的赶紧装一下，更新了新版本。更轻了，更容易理解了。
客户管理类工具能做到什么程度？在现在这个阶段，同学们，你只要装了这个 APP， 我就能知道你看了哪个页面，我能知道你在哪个页面停留时间长，我能知道你对哪门课感不感兴趣，我能知道你是真学习还是假学习。大家能清楚吗？这都叫客户管理类工具。对，第二个叫营销推广类工具。什么叫营销推广类工具呢？我发现你在学习的时候是特别喜欢转发给同事的，你就帮我获客了。 OK， 这样的同学我就要重点运营，我就能抓到哪个同学是特别喜欢分享的，我就要把这样的同学的感受画像总结出来，然后不断的找到这样的同学，这叫营销推广类工具。效率提升类工具，比如说我一次可以传三门课程，我变成一次传50门课程，我传的时候自动检查错字，算不算？自动检查错字算效率提升类工具吧。或者说自动生成名片，这都叫效率提升类工具。项目管理类工具啊，项目管理的工具，进展到哪儿了啊？然后每个人协作的任务是什么，任务完成了吗，等等这些。所以工具资源现在网上有特别多的免费的这个产品，付费的产品也有，我建议大家先用免费的工具去体验，然后体验好了再选付费的。我们自己给大家做的那个任务练习，大家说是不是管理类的一种工具，效率提升的一种工具。每天做的那个任务练习，比如说和员工讲目标，员工要确认是否清楚了，对吧？那个也是一个工具啊。所以那个工具当我们的课程不断的完善结束之后，我们那个工具会变成大家日常使用的一种管理类的工具。数据资源包括什么呢？客户分析类数据，比如说过去这段时间新客户有多少，老客户有多少，复购率有多少，占比有多少。营销分析类数据，流量多少，有多少人点击了这个页面，多少人在文章的1/3就跳出了，多少人看完了文章没留言，多少人看完了文章留言了没买单，多少人什么都没干直接买单了，这叫营销分析类数据。这些数据来自于一线、二线还是三线呢？所以淘宝每年都会做一件事儿，比如说喜欢吃木耳的是哪个省，喜欢吃阿胶的是哪个省，喜欢吃螃蟹的是哪个省，喜欢买外套的是哪个城市的男生，喜欢买裙子的是哪个城市的女生。这叫营销分析类数据。效率分析类数据啊，也是今天哪些时间成果高，哪些时间成果低。财务分析类数据啊，这个就不用说了，同比增长多少，环比增长多少，哪个业务增长的好，哪个业务有风险，这叫数据资源。还有预算资源，老客户维护的预算，和同事们讲清楚每年三个节日，每个节日每个客户的预算是200块钱。假设啊，这是一种预算，就是 VIP 客户一定要标注出来，200块钱随便花，一定要花掉。第二个，新客户获取预算，技能培训预算，差旅预算，团建预算，这些都叫预算资源，对不对？我愿意提供培训资源，但是没有预算怎么办？这个也不行啊。决策资源，销售类决策。什么叫销售类决策呢？其实这个也属于一个关键的内容。同学们，这一块我讲一下，你认真听啊，这块是有特别大的帮助的。一个客户是不是典型客户，能不能给团队做标准培训？一个客户根据他的客户资料背景信息来判断他是不是典型客户，能不能做标准培训？同学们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一个回复啊。能，基本上所有公司都可以。如果你能够把这个培训做出来，你的同事就知道怎么做决策，他就知道这个客户不是重点，我可以不沟通了，这个客户是重点，我一定要花最多的时间沟通。还有意向客户和高意向客户能不能有一些标志性的反馈，标志性的信号，意向客户和关键客户能不能有一些标志性的反馈，这个也可以吧。所以这些都属于销售决策类的。营销决策类，我来说一下什么叫营销决策类。
我们自己公司有这样的一个数据和大家分享一下哈。我们推广一个课程，软文的阅读量和销售额之间会有一个比例，销售额除以文章的阅读量，最后会得出来一个钱数。假设10万块钱总销售额，阅读量是2万，一个阅读量是多少钱呢？5块钱。这就叫销售类数据。我们就可以跟同事们讲，5块钱以上的课程，就是转化率在5块钱以上的课程，有多少渠道我们投多少渠道，随便投，一定不要停，就是给我投下去。这就叫决策资源。大家能明白吗？你不跟员工说这个话，他就会永远问你，这个渠道6块钱投吗？这个渠道4块钱投吗？这个渠道5.5块投吗？他自己动作就会很慢，你要告诉他什么是一定要坚决投的。或者说线下增长用户达到多少比例的粉丝转化率就一定要做啊，这个叫营销决策类。研发类，什么叫研发类决策呢？我再跟你说一下，今年一年之内只开发2种需求，其他需求一概不管，算不算？今年就做2种需求的研发，其他需求一概不管。这就是好公司。好公司不会随便做事儿，好公司会让你自己的员工知道把精力放在哪儿，这叫研发类决策。还有一点，今年某一项技术指标在研发迭代上一定要达到容错率 0.000 几，低于这个容错率就必须给我改，改到为止，而且一定要在6月1号之前完成，这也叫研发类决策。招聘类决策，阿里出来的有一个要一个，有多少要多少，这叫招聘类决策。阿里出来的，凡是做过单月100万业绩的，有多少要多少。同学们看看，这样跟员工讲话，你的员工做决定，你的员工工作的明确度就高很多了。奖惩类决策，这都叫决策资源。比如说达到多少，我就一定会给你奖金啊，低于多少别想，啥也没有。这类型问题出一个错误就惩罚一次，就这个意思。这些都叫决策资源。咱们再重新看一下都有哪几类资源，大家看一下。一线员工需要这些资源，其他资源我就不讲了哈。我讲完这五类资源，同学们觉得接下来这段时间有事儿干了吗？可以做很多具体工作了吧？但关键哈，要讲一点，你一定要明白，不要为了多做，要随时检查跟目标有关系吗？如果你发现你做了很多资源跟目标没有关系，那个时候就没有必要了。你要结合你目前的目标，看看哪一个资源是最需要。然后呢，你可以把你的资源当成一个书架，想看哪本的时候随时抽出来，而不是说什么呢？当我需要看一本书的时候，第一反应是去京东上下单。你要知道你的书架上有哪些书，不要着急去下单，想看的时候可以随时拿出来。这就是一个好的团队，一个好的管理者知道公司有什么，知道自己团队有什么，知道什么还没用，知道这个用了多少，知道还有多少余量，知道什么时候要续资源了。资源就是我们团队的枪啊，就是枪支弹药。 OK， 好，讲完这个之后呢，我们再讲第三个知识点。刚刚讲到的知识点是让下属拥有确定的资源，接下来我们讲第三个知识点，让下属工作更简单啊。这一块我要稍微讲一讲工作流程上的事儿，也跟计划相关，怎么让下属工作更简单。我们先讲一个之前已经讲过好多次的案例，这个案例也很经典，海底捞3种毛巾擦桌子。大家看看这个案例哈，看完这个案例你可能就会明白，这个流程出来之后，海底捞的员工擦桌子一定是更容易的。同学们信吗？这个流程出来之后，海底捞的员工擦桌子是更容易的。他手里有3块毛巾，
如果没有三块毛巾，我们会怎么跟员工说话呢？会这么说，你把桌子给我擦干净。你把桌子给我擦干净。一定要把桌子擦干净。这个就很难很难擦。啊，我在深圳有一家特别有名的茶餐厅。应该叫点都德。对不对？深圳有一家茶餐厅叫点都德，好像是叫点都德，我忘了哈。广东深圳那边都有，广州也有，上海也有，点都德。啊，很好吃。但是呢，下一次你可以去观察一下点都德的员工是怎么擦桌子的。我第一次去点都德吃饭的时候也是觉得那儿很好吃，但是呢去那儿之后坐在那儿，我看他擦桌子我就不太想吃了。就是他拿过来一块抹布，前面客人吃完之后他把那个东西拿走，然后拿抹布就给我画了好多个圈，上面都是水也没关系，反正他就开始给我铺一张纸开始点菜了。我的习惯是肯定是拿纸巾再擦一下，当然这个有点矫情哈，我相信大多数同学比我还矫情，就这个意思，他们就是这个状态啊。但是他可能不要求这个，因为他的竞争力不是这个。海底捞呢是又快又干净，又快又干净。还有一点同学们知道吗？当你的流程标准化之后，员工容易干出绝活来，员工容易把这个事儿干得特别起劲儿，然后特别规范，特别快，特别容易拍出抖音短视频。比如说海底捞的员工是怎么甩面的，海底捞的员工是怎么传菜的，海底捞的员工是怎么迎宾的，海底捞的员工是怎么擦桌子的，大家知道了吗？特别容易看出他的规范动作。哎，我去，一看技术含量太高了。啥叫技术含量？技术含量不就是规范动作吗？这回能清楚了吗？这就叫技术含量。有了技术含量，有了规范动作之后，培训就好培训，你的员工干起来就更容易。我们很多时候觉得员工能力不行，培训不好做，是因为他做啥根本不知道。员工做什么是不规范的，不标准化的，就很难培训啊，这个意思。所以企业啊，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是把你的打法给提炼出来。工作计划的本质就是做打法，流程也是打法，部门设置也是打法。什么叫打法呢？我再来说一下啊，什么叫打法？员工一定要清楚的打法。如何成交一位客户？这个大家都知道吧？哎，我是一个美甲店，我怎么让一位客户来到店里？这个大家都清楚。很多店里在这个事上都不会有问题，如果这个有问题，他不会有钱来听管理课，他肯定是已经有了很多钱才来听管理课的。第二个层级是什么呢？第二个层级是如何成交多位客户。所以呢，来听管理课的基本上都处在第二个层级，就是已经有了需求了，然后现在开始想怎么能让更多人来，这是学管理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人群。第三个人群，如何持续成交多位客户。大家看看第三个层级是不是需要打法了，就是公司持续扩大吧，稳定扩大，对不对？一个公司要每年稳定增长，这就是打法。怎么能够持续成交多位客户，越来越多，续费率越来越稳定，客户量越来越大，这就是一家公司反复想的。所以说你要把这个流程画出来，怎么能够做到这一点啊？怎么能够做到这一点，这个很重要啊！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些公司哈，关注一些公司，比如像麦肯锡这样的公司，它作为智力密集型的公司，它本身它的服务是不标准化的，但是它把标准化做得很好。海底捞这样的公司，它都属于有自己的打法啊。海底捞开店是特别快的，海底捞一天能开三家店，更夸张的时候一天能开5到10家店。就去年上市之后，你可以查一下它的财报，非常吓人啊。所以我们很多时候管理上没有动作，是因为你在经营上没有基本的打法，你的商业模式，你的运营模式不对啊。讲完打法之后呢，我们再说一个词叫流程。大家现在先把打法这个词记下来，就是你的团队如果要做业绩，一定要明确的打法啊。但是你今天听不懂没关系，你先知道有这两个字，流程。完成单位目标需要多少环节，从找到一个线索到完成成交中间需要多少环节，完成成交之后可能还需要他转介绍，对不对？这都叫环节。
每个环节需要配置哪些资源，如何配置资源效率效益最高，这是我们每天要想的。我完成100万需要多少个环节，我每个环节要配什么样的人，每个环节要配什么样的人。我问问大家哈，一个公司有研发的，有获客的，有销售的，有客服的，有交付安装的，这算不算一个公司的打法？咱们现在在想一家公司，同学们肯定都知道的一家公司，格力空调。格力空调，格力空调是通过自己的专卖店卖，格力空调是通过自己的专卖店卖，还是通过大的渠道经销商卖？格力空调通过自己的专卖店卖，还是通过大的经销商卖？自己的渠道，通过渠道卖，对不对？不是通过自己的门店吧？优衣库通过经销商卖，还是通过自己的门店卖？小米手机通过自己的门店卖，还是通过经销商卖？大家有发现吗？小米手机、苹果手机、格力，是不是完全不同的打法？我来讲一下打法哈，小米的打法，小米的打法是便宜带更多，对吧？苹果的打法是少而贵，做到最好。格力的打法呢？格力的打法也是质量好，然后尽可能利用市场上的一切资源扩大自己的销量，然后我只控制我的成本，只控制我的质量，对吧？我在质量上是有我绝对的控制权的。所以格力是利用市场上所有的渠道资源来扩大自己的销售业绩。小米呢是有自己的门店，便宜带更多，薄利多销。苹果呢也是自己的门店，他们三家是完全不同的打法。同样做电器，研发的打法也不一样，销售的打法也不一样，对不对？品牌的打法也不一样。苹果的打法，品牌的打法可能是极简，强调这个，小米是性价比，格力可能强调的是质量，对不对？掌握核心科技，这个意思完全不一样吧。这就是打法。流程，小米进店的流程可能也不一样，苹果进店的流程可能更多的是找当季的手机，小米进店通常是看完这个再看看别的，可能最开始要去买吸尘器的，结果可能买了牙刷走了。顾客的流程也不一样，所以他们两个店配置的资源也不一样。这就是你完成单位目标需要多少环节，每个环节需要配置哪些资源啊？这一块大家慢慢消化好，我们在第三个模块还会重点讲，咱们先过。讲到流程和打法之后呢，我们真正要引出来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是这个。现在你可以思考一下这个问题，看看值不值得思考。你要定期站在自己下属的角度思考，他的这个工作是不是太难做了？是不是自己干也够呛？同学们说这个问题有没有必要思考？他的这个工作是不是太难做了？是不是自己干也够呛？啊？为什么要有特定的流程，有特定的打法？对吧？如果你没有这样的最起码的理解能力，没有最起码的这样的观察力，你的公司，你的团队肯定做不好。因为市场上本身人才好的就少，如果你的岗位设计很复杂，你很难做好啊。下面我给大家讲一个我们自己公司的案例，同学们可以看一下哈。我们自己公司在去年的一个案例啊，我们的线上课其实管理学院里面是有这个小课的。背景，有一段时间啊，我们的课程团队有这样一个真实例子，一个年轻的课程编辑，由于工作经验不丰富，编辑能力算不上一流，课程稿件总是无法通过审核。曾经有一个月提交了41篇课程稿件，但只有9篇通过了审核。大家看看啊，这个员工产量怎么样，我们先说一下。大家先看这个背景，产量怎么样？产量还可以吧？产量还可以，质量不行，对不对？产量还可以，质量不行，说明这个员工他的态度还不错，态度还不错，这是一个基本判断，态度还不错。41篇通过了9篇吧，每一天都会被毙掉两三篇，
不仅审稿人很郁闷，这位编辑也很郁闷。冷静之后，我们认为这位编辑的态度和勤奋度都很好，也没有偷懒，就是编辑能力有待提升。然后现在大家写下这四个字，编辑能力。编辑能力，编辑能力，你写完了之后你就明白了，啥叫编辑能力呢？根本不是一句话能讲清楚的。编辑能力能写一本书。所以编辑能力包括了很多项具体能力，我们不能直接概括这个员工的编辑能力不好。我们要明确的是，这个员工想要快速掌握综合的编辑能力很难。这就相当于说什么呢，同学们？相当于你的公司客户画像不清楚，你需要奇迹让每个销售都能把产品卖掉。因为你的画像不清楚，所以你的销售需要精通各种类型的客户。这回能理解了吗？你的画像不清楚，所以你的销售需要精通各种类型的客户。我们来举个例子吧，母婴类产品为什么卖得好？母婴类产品他只需要去找到这种两口子或者说准备要怀孕的，看起来已经怀孕的人，对不对？一个大龄的单身男青年卖给他母婴产品就不靠谱嘛，他优先就不是重点服务的。健身类的公司也是一样的，一个男生如果身材特别好，你还问他健身吗？他说健呀，你还跟他说啥？办卡吗？有了，对不对？这个意思。所以不要直接下结论说你的员工哪儿不行，而是把你的工作要拆得清楚一点，把你的流程工作拆得清楚一点。那我们在发现这个问题之后呢，我们就判断了能不能重新设置一下岗位流程，把一些能力要求拆分出来，让年轻同事先在一方面做好。换句话说，基础编辑只做一件事儿，高级编辑可以做很多件事儿，但基础编辑只做一件事儿。啊，有了这个理解之后，我们就出现了一个小转机。他的主管就说了这样一个话：川总，跟您商量个事儿，现在小李找选题、写稿能力都需要很大提升，需要人带，不然进步微小。所以我想向您申请下，让我直接带他。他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有效动作太少，所以我会直接给他制定非常详细的每日任务，按照我的计划，相信他会比现在进步好几倍。同学们看一下哈，找选题、写稿能力都需要很大提升。做了一个什么改进呢？一个月之后，没有选题压力的小李专门按照指定选题撰写稿件，他的稿件的通过率就快速提升了很多倍。他之前是一个人找选题又写稿件，因为没有那么多的审题资源，所以他经常是一个错题写了一篇稿件，直接就被毙掉了啊。这就相当于说什么呢？相当于一个房地产媒体的记者经常去跑什么呢？经常去跑体育赛事。主编就疯了，主编说，你是写房子的，你为什么老写球赛呢？他说，我以为我们是媒体，什么都可以写。这种情况在很多公司是存在的，同学们千万不要放松大意哈，这是很多管理的基本面啊。所以我们要把员工的能力拆开，把选题资源丰富的同事赋能给更多的没有选题能力的同事，你的团队就会越来越强啊。所以这位管理者给了小李什么资源呢？大家现在说一下，是不是给了小李选题资源呀？这就又回到了我们这节课讲让下属拥有确定的资源啊。他给了小李选题的资源，你每天不需要知道自己要写什么，我给你命题，你直接去写，你按照这个命题去收集资料。所以一个内容团队，一个编辑有哪些资源呢？同学们看一下，我跟大家说一下，选题知道要写什么，素材知道这个选题背后要找哪些故事，比如说写一个穷小子逆袭背后有哪些故事，比如写富二代玩命要写哪些故事。编辑资源，写完了你还得有人帮你编辑，因为你可能你的文笔还不够完全流畅，排版。那编辑完了要从 Word 里边发到公众号上，可能要排版，还要读者资源。你的文章特别好，发在一个零粉丝的公众号上可能也没人看，还有互动资源。你的文章很多人看，但是留言忘放了，或者说你的文章特别好，我运营留言的时候专门做一件事儿，
留言区点赞前三的送一本书，然后这本书是出版社免费出，这就叫互动资源，你的一篇文章就可以有更多的互动资源。大家看看，如果这些事儿让一个人干，这个事儿就叫做新媒体运营。同学们清楚了吗？这些事儿如果是一个人干，就叫新媒体运营。这就是为什么很多普通人没办法做好新媒体运营。通常新媒体运营都是强人一个人把所有事干了，然后呢，强人能带团队，他招普通人去做素材，招普通人去做读者运营，招普通人去做互动资源，就这个意思。同样的道理，如果你的公司只有一个岗位叫销售，没有客服，没有线索，你的销售团队要干嘛呢？我跟大家讲一下，销售团队要找客户线索，组织方案，对不对？解答客户问题，做售后服务，客户有什么问题都要解决，就这个意思。所以这些都叫资源。我们整个这个知识点讲的只有一句话，叫让下属工作更简单啊，让下属工作更简单。现在呢，我们要思考一个问题，你的岗位需要哪些资源，你能不能按照这个把它拆开了。同学们看看这个啊，我讲到这儿能不能让大家对工作发生一些比较明确的改进，不要再直接的定义你的岗位啊。比如说我是做营销的，我是做市场的，我是做房地产的，这么说特别没劲，我是做培训的啊。你应该说你是具体是什么，然后你需要什么资源，好吧。所以今天回去之后明天上班，一个是你的团队有哪些资源，第二个是你的岗位有哪些资源。一个团队可能有三个岗位，每个岗位需要的资源也不一样啊。最后呢，我们再拖堂一点点，我们再看一点点哈，拖堂一点点，我们再看一个案例，就是我们之前的管理训练营的案例。这是我非常早的一个同学，他说呀，我是做保险销售的，最近很发愁，第三季度已经过去一半了，团队业绩才完成 20%， 不知道为什么几名下属出单率非常低，聊了很多次没进展，我怎么帮他们。大家看看，这是一个现状，然后呢有四个选项。 A， 帮他们梳理工作流程，因为很多下属业绩不好不是因为偷懒，是不知道怎么做，该做的没有做啊，而不是因为这个什么，是偷懒了，该做的没有做。比如上级要求每天沟通30个客户，他只沟通了20个啊，这是流程。第二个呢，是他在专业能力上有疑惑，有些关键问题不会，比如说怎么关单他不会。第三个，分配给他们更多的谈判资源，有些客户喜欢要优惠，他给不了，客户就不给他成交。第四个，提高销售提成，提高销售提成，只有这一个是不合格的。根据现实情况分析，销售团队没有积极性或者工作不努力，关键不是别的啊，关键不是别的，是因为他们的成果不好，成果不好你给他提成也没有用，给他提成他的成果也不会好啊。所以我们讲到整个工作中，我们今天讲到资源应该投入到一线三个重点，同学们再看一下哈。第一个重点，让客户和成果来自于一线啊，一定要把我们的工作都聚焦在客户和成果上。第二个，让下属拥有确定的资源。第三点，让下属工作更简单，就是简单的事情重复做，重复的事情熟练做，员工就会越来越棒。这又回到了那件事上，叫管理要定事儿，管理要定事儿，全都需要我们做决策。比如说什么样的客户是我们一定要打的，很多公司真正出的问题不是没有客户，而是客户太多，大家认同吗？很多公司出的问题不是没有客户，而是客户太多。谁都是你客户，普天之下都是我的客户，见谁都想服务，什么问题都想改，对不对？让下属拥有确定的资源，让下属拥有确定的资源，不是下属没资源，而是下属什么资源好像都能用，结果关键时刻都不敢用。看起来资源很多，哎呀你就弄吧，你自己说了算，你自己做决定，然后一到关键时刻好像不太行吧，我觉得够呛，你再想想吧，
我看够呛。让下属工作更简单，大部分情况下让下属工作更复杂啊。今天呢，我们就讲这三点，好吧？我们就讲这三点啊，整个今天的工作啊，我们整个的这个课件，最后的课程训练，我们整个这一个模块，第二模块，目标资源一定要搭配在一起，目标资源，目标资源。咱们最后一个练习是把资源给员工，前两天啊都是讲资源有哪些，今天我们要跟员工正儿八经的强调一下这些资源可以用，所以分成三步。第一步，请示直属上级一线员工可以直接使用哪些资源。同学们看这个话哈，这可不是重复作业，这是前两天你们对出来的六项资源，现在要看一下哪些一线员工可以直接使用。第二个，将一线员工可以直接使用的资源抄送给上级确认，您再看看我要给员工授权了。第三步，通知全体员工哪些资源可以直接使用啊，这是一个过程。当你把这件事做好之后，你就会发现，你就会发现什么呢？你的员工有个小本，他遇到问题就知道哪些事儿可以自己做决定了，哪些资源可以用了，他会有越来越强的能力啊。好，同学们，今天呢70分钟之后哈，一个小时多，70多分钟，咱们今天晚上的课程呢75分钟差不多啊，咱们今天晚上的课程就又要结束了，行将尾声。然后呢和同学们再讲一点我们的管理训练营4月下旬20号之后又会开一班啊，4月20号又会开一个全新的班，是5个模块的班啊。然后呢继续感谢大家为我推荐同学们啊，谢谢大家。今天的课程就到这儿了哈，我们后天见，明天好好做练习，加油。